里边的人给我滚出来！大人，这几个来头可是不小啊！这家里边，不是国公就是王侯。勋将子弟啊，勋贵子弟吧？想必也有将门之后吧？这也对，但是在这大庭广众之下，咱不好动手啊。这几个啊，不敢出来，我都给您记着。不如咱回头啊，私底下再一个个的打他们的黑棍啊，只要不露脸，到时候想怎么打就怎么打。有道理。不过今儿啊，我还就想露个脸。你就是范闲呀？听说抱月楼是被你小子给接下来的，能不能少说两句废话？你知道抱月楼是谁的产业吗？你小子没这个资格接，这是咱家殿下的产业，识相点，把楼给还回来。小爷我饶你一命啊！三皇子，我猜猜，他自个儿都不知道吧？这是想把抱月楼抢回来，在皇子面前长个脸。哼！你笑什么呀？你知不知道你这么做是害他？吓唬谁呢？把楼交了，你信不信？你不交这楼，小爷我今天就能让你死。不信？真不信小爷敢在这儿杀人呀？哟，兄弟们，上！那几个小家伙还真敢动范闲。从小养尊处优，到这个年纪都没个轻重。那咱们该好好准备准备，看看怎么借此机会针对范闲。他不是一直想要个公道吗？那咱们就给他个公道。去趟叶府，找叶灵儿，就说我禁足在家，不便出门，劳他大驾，亲自来见我一面。人家未必会来吧？就说是我与范闲的争斗，他会来的。这叶姑娘跟郡主走得近，跟范闲关系也不错，要斗范闲，她不可能吧？来点人，搬梯子。检察大人，路上来迟。这些人都认识吗？认识啊，这些个家中长辈都是朝中。您确定你认识？属下眼花了。属下根本不认识他们呀！这些个家伙，他们身份不明，当街阻拦提私车驾，属下是不是应该把他们抓了？听你的。押回去。是。你们敢抓小爷，请进满门抽掌！各位，行行好，少说两句吧。大人，真抓呀？抓呀。然后呢？然后，
从他们身上搜些银子，把这店家给我赔了。臭崽子，下手没轻没重。咱家大人，胜吧，闲吧，去吧。这应该是2殿下的手笔啊，逼着您跟3殿下翻脸呢。我知道，咱不上当，回一处。好嘞，把严叔交出来，驾！王启年，哎，三位大人，不去一处了，进宫。不是大人，咱不是说咱们不上当吗？退一步越想越气，忍不了。他在上面干嘛？不知道，他平时都这么接待客人吗？不是，那我也要上面。不一定。殿下说也可以不用。谢谢你能来，这些都是为你准备的，随意。你为什么坐这儿啊？如果我说我跟范闲都是误会，你信吗？你们都闹成那样了，可是我心里还是很欣赏他的。那你跟他说呀，找我来做什么？他不一定会来，误会太深。其实，我对他从来没有阴谋诡计。不信你看我眼睛，我以皇族的尊严发誓。我能不能问一句，你为什么要跟我说这些？被逼无奈呀。那你倒是说说，谁这么有本事，敢逼皇子？陛下，我想远离纷争，他不让啊，在群臣面前说我贤德兼备。13岁封我为王，15岁旁听朝政，他不让我离开京都，给我机会结交群臣，广结党羽。你让太子怎么想？说我不想争太子心吗？我只能够一步步的往下走，到现在，如果想回头，死无葬身之地。陛下为什么要这么做？让我做太子的磨刀石啊！这种话大逆不道。所以在屋顶上说，没人听得见。你怕别人听见，干嘛要跟我说？你我婚约在身，既然无法反抗，这后半生你我2人就是命同一体。如果这世上一定要找一个人敞开心扉，应该就是你啊。现在你应该相信，其实我对范闲没恶意。等，我有点乱。
你跟你的未婚妻敞开心扉，是为了证明你和范闲之间的误会，这是不是哪儿不太对呀？如今我在禁足，怕是除了你以外，没有人愿意见我。所以呢？所以我想请你替我送一份奏表入宫。什么奏表？为国举贤。举谁？范闲。接着说。监察院最新消息，各府子弟当街拦截范闲车驾，范闲出手击伤3人，现在所有的人都关在一处。这是多大点的事儿，你就跑朕这儿来了？不是，到陛下这儿来躲清醒来了。陛下不知啊，现在各位国公都在监察院门口找我放人呢。所以你躲进宫了。现在京都城内外只有陛下这儿最清闲。你躲什么呀？陛下，您那可是火药啊！是。我问你，你们一处是不是不想放人？回陛下，抓人的是范闲，要想放人的话，也得找范闲才行。你们找范闲啊？范闲现在也躲在宫里。跪下！你是抱月楼东家？范思哲才是大东家。哦，那就是有你了。范思哲说赚钱。范思哲说让你吃屎，你吃不吃？范思哲这倒不至于啊。你怎么还替孩子说话呢？哪儿帮啊？你还敢鼓动各家子弟当街给我来人去？这没有。我再问你一句，有没有？真没有。行，不说实话是吧？来人，去把我那个藤条给我拿过来。娘，来人真不是我干的。刘一，刘一，小气，殿下不至于这么糊涂。哎，你说你们几个也是，看把我柳姨气成什么样了，还在这钓鱼？让你拿藤条，赶紧拿去啊！我让你不说实话，你说不说啊？疼，不说是吧？哎呦，说不说？娘，说不说？哎说不说？娘，别打！臭小子，整天柳姨消消气，看你还跑不跑？跑不跑？让你跑，让你跑！打死你！柳姨歇一歇。臭小子，我叫你不听话。柳姨，喝口茶吧。真不是我，娘。臭小子！哎呦，别打！你先等会儿，等我打完他的。下雨天打孩子，闲着也是闲着。说不说？娘，我真没有。柳姨，您要不还是钓会儿鱼吧？下人们都看着呢。我管他上人下人的，钓鱼是解闷儿，我抽他也是解闷儿。说不说？还说没有？还说没有？真没有啊！哎呦，臭小子！别打了，娘！哎呦！哦，动藤条了，真打了。你说咱们要不要去看看？晚了。嗯，打完了，这么快？最后还是范闲给拦下了。无趣，无趣呀！没有热闹可看了。朕想问，为什么宫里的事儿总是你比朕先知道呢？因为监察院就是陛下的耳
看来赖明成说的一点都没错，监察院已经做大，无人能管了。说的没错，有道理。请陛下三思。三思？你总让朕三思。思什么？赖明成不管说什么都是错的，因为他是被陛下杖毙的。如果他说的都是对的话，你可真敢说？老臣忠心耿耿，知无不言。你就不怕有一天你和赖明成是一个下场吗？为国捐躯，不惧一死。得了吧，不去死？刚才你躲什么呀？陛下，这死亦有轻重之分。朕看最没轻重。这孩子嘴真硬。小小请啊。哎，这怎么拿走了？我还没打完呢。哎，刘毅，我觉得那群混小子拦路的事儿，他是真的不知道。我真不知道。这就是有人借机使坏，想让我和柳毅不痛快。以后少往宫外跑，听见没有？哦，贤儿，以后啊，你帮我多照应着。要论亲戚，这孩子还得叫你一声大表哥。柳毅别这么说，殿下是皇子，皇子也得认亲讲理啊。叫人。大表哥。孩子瞧着真喜庆。堵你的可都有些家世啊。是，府上都有爵位。你都给抓了？都抓了。那可得罪不少人啊。不怕。傻孩子能不怕吗？官场就是人情世故。唉，陛下要我做孤臣，我也只好铁面无私了。别出去瞎传话，听见没有？不敢。你也是，什么都敢说呢。外面不说，柳毅不是外人。这也真是难为你了。柳毅，这几日千万别让他出门，就怕别人还在等机会。你放心，我盯着，绝对不让他出门。那我走了。哎，不急，再多说一句啊，毕竟你是这孩子大表哥，还沾着亲呢。没事多来看看他，也替我管教管教。这瞧着不顺眼就直接打，怎么打都行。啊什么啊？我意思，表哥你以后常来啊。行了，打也打了，教训也记住了，起来吧。起来吧。抱月楼还去吗？不去了，我那是被骗的。那抱月楼以后是表哥的。柳毅，那我真走了。哦，对了，宫里送来了一些酸酪，你不是爱吃吗？我差人给你送到府上去。酸酪浓郁可口，柳毅有心了。留下吃个饭再走吧。别了，一堆国公等着呢。贤儿，那你路上小心点啊。好，多谢刘姨。贤儿，慢点啊。唉，以后常走动吧。跟大表哥，可他还跟二哥在斗着呢。老二都禁足了。我跟你说，往后你能不能求个安稳，或许就看你这个大表哥的了。这次抱月楼的事儿，就是有人故意给你挖坑。这皇宫大内险过深渊绝境，其实娘不希望你留在京都的。你能明白吗？娘，我明白。刚才娘是不是打疼你了啊？疼不疼？不疼。不疼。
不疼哪能记得住啊？来人，赶紧给我来人，把那个藤条给我拿过来，快点儿！听见没有？把我的藤条拿过来，快点儿！臭小子，你赶紧给我滚回来！我告诉你，我今天一定打到你记住，听见没有？回来！气死我！陛下，叶家上了奏书，先给院长看看。不合规矩，你破坏的规矩还少啊！陛下说什么都是对。这是叶家和二殿下联名上奏。陛下，范闲继承庄墨涵书籍，文才经世，他们推荐范闲作为这届春闱的考官。对这个推荐信你怎么看？二殿下可是真聪明啊！刚刚进族就跟叶家联名上奏啊！叶家什么底呀？叶流云大宗师啊！这联名上奏，日后二殿下依然前途光明。他们的婚约是朕赐的，他再聪明也是陛下给的。你就看出这些？还有，二殿下跟范闲争斗之后，马上上奏举贤，让老臣感动。不谈人事，谈什么呀？朕在想，像范闲这个年纪，能主持春闱吗？你这是什么嘴脸？陛下，老臣不好说。刚才陛下说不要谈人，范闲恰恰是个人呐。春闱如此重要，老臣不敢僭越，一切还要听陛下定夺。陈院长说话还是那么的滴水不漏。老臣毕竟忠心耿耿。真诚啊！方公子，方公子，陛下口谕。这么巧，我刚准备走，陛下什么吩咐？陛下有旨，春闱将至，范闲兼任四品居中郎。此次春闱，监督胡明抄录。恭喜小范大人，这一届学子该称呼大人一句作诗。居中郎，这官名有点意思，陛下先取的？哪能啊？居中郎自古便有。那侯公公觉得这朝堂之中，我该居中吗？老奴哪懂这些呀？居不居中，不都得靠着陛下吗？多谢侯公公提醒。哎呦，严重了，哪招提醒啊？随便乱说。哎呀，您看我这也没带些碎银。哎呦，您可别开这个玩笑，不合适。再说我也不敢啊，是吧？口谕传到了。我回去伺候着了。
头在动。明明看着我呢。哥，你回来啦！少爷。哎呀，不用跟我行礼。哎，回头跟你娘说一声，明天菜做的清淡点啊。好的，少爷。怎么来我这儿了？是不是下不去手啊？缝好了。缝好了？都包扎好了。这精神挺好的，缝得不错呀。好歹也是看了这么多医书呢。哦，对了，哥，你那个哥罗芳效果真不错，全程都没醒。你就不害怕？还行吧。你想过万一失败了怎么办？烤了吃呗。有道理。不过你这心态啊，更适合当兽医。不会，跟人看病不会这么想。是吧？学医啊，不光是胆儿大，还得心细手稳。我该怎么做？哎，捏着，放平，抬高。你头发里藏了这么多针，这不显得发量多吗？有道理。别什么都有道理。稳住，不许让它掉下来。然后呢？你别说，这手还真挺稳的。然后就是学会在运动中保持平衡。首先呢，就得走起来。练到后来啊，不管是正着走、倒着走、前后左右、东南西北，哪怕是蒙上眼睛，它都不能掉。你跟我当年练这个的时候啊，老师说。然后呢？你是第一次练这个？对呀。手这么稳吗？是不是很有行医的天赋？算是吧。哥以前也练过？练过。也跟我一样，可以挑着针走来走去？差不多吧。啊，那个若，这不用练了。我跟你说啊，这个啊，这只是第一步，一些皮毛、最微不足道的雕虫小技。学医呢，还是得多读医书，五脏六腑的位置啊，人体穴位啊，都得记牢。然后呢，就是找一个水果。水果？对，拿着水果，不停地割开再缝上，割开再缝上，不停地练习，不光练手稳，也练心细。我记着了。现在要练吗？不急于这一时，咱们今天先到这儿。那我先走啦。哦，哥，我差点又智商盆地了。啊？嫂子要找你。来啦。你猜到我会晚上来？潘大人，你来我这儿，晚上比白天多。你这话说的，显得我不像好人啊。勋贵子弟拦路打人的事儿，我听说了，这应该是二哥暗中推动。我知道，都是被他当枪使。那些少年，你该打就打，该训就训，陛下撑腰，那些国公勋贵不敢怎么样。大不了你打完了，我再登门赔罪，好歹有个郡主的身份，他们打碎了牙也只能往肚子里吞。婉儿，咱俩真是珠联璧合。兰人事件瞧着凶险，其实对你没有什么影响。若是二哥真想报复，手段绝非如此浅显。所以你觉得这只是表面的报复，让你安心，觉得他计穷于此。而真正的杀招，暗藏其后。春闱监考才是真正的大事儿。我记得上一次提到这件事儿的，也是他。若二哥真有为你而设的阴谋，春闱就是最好的舞台。春闱科举是全天下文人学子的盛宴，
所有寒窗苦读，所有披星戴月，一切辛苦煎熬，都是为了这个鲤鱼化龙、平步青云的机会。未来这段日子，天下人的目光都会集中在京都，所有希望和绝望都会在此上演。你我天生就应该是夫妻啊！所思所想如出一辙，这不是天生的姻缘是什么？你也是这么想的？春闱之后就是大婚，大婚之后我掌管那股财权，要想阻拦我，就只有春闱了。你有应对了？早就准备好了，就等李承则落子。那你千万小心。不过，斗输了也没什么，大不了咱们弃官不做，游荡天下。反正有你就行。别动手动脚的，羞坏了。那话说回来，我这看了半天了，你绣了个什么呀？鸳鸯戏水。这是鸳鸯。其实真的挺好的，挺好的。别找补了，确实是我的问题。以前学这个吧，就喜欢绣花草顽石，不喜欢绣活物。现在要学，确实太难了。那就不学了。来，喝水。这是要送你的，不绣鸳鸯说不过去。送我？成亲的规矩。怎么还有这种规矩？不成文的习惯，这不显得大家闺秀吗？那你以前没练？以前觉得自个儿活不到成亲。快了，春闱忙完就该成亲了。到时候一定绣成鸳鸯。为什么小的时候不喜欢绣活物啊？帕子里的东西绣得再好，终究是死的，就好像被困在里面了。我从小被关在宫里，染着病，无处可去，看见他们，就想到自己，心里别扭。没事啦，现在有你啦。我在儋州长大，儋州是个港口，每天都有很多的船来来往往。等到日落的时候，海上的飞鸟随风起落，放眼望去，全是生机勃勃。我从来都没有见过那样的景象。其实，我都没有离开过京都。成亲之后，我带你去看。我一直有一个梦想，等到所有的麻烦都不再是麻烦的时候，我要带你看遍天下的美景。会有那么一天的。掌柜的，有空房了吗？我昨天来时客满，小二说让我今天一早过来碰碰运气。您稍等。史公子啊，正是史产力。
您运气可真好，刚有客人离开，正好空下一处私人合住。哦，不瞒公子，春闱就在眼前，现在在京都城内想找个住处，那可真不容易。私人合住虽是喧闹些，但房钱可便宜多了。公子也是来参加春闱的吧？啊，那肯定是。既是考生，能否看下官府发的文书？不是针对公子，春闱将至，京都管得甚严。我们呀，要仔细记下细节。回头啊，府衙要来查看。应该的，应该的。哎，掌柜啊，有没有更便宜的？还要便宜啊？不跟人住也行。不跟人，没有这种房间。那有没有，比如说，你给我钱的那种？啊，掌柜别误会，我是说，我可以替您打扫院落，又或是端茶倒水，这工钱抵了这房钱。抱歉，石公子，小店人手够了。我先说说这个，当年乡试，他排在我后面很远，哪知道会试的时候啊，他就一举成名。石公子是不是有些拮据？不瞒掌柜，春闱啊，太费钱了。那倒是有一条门路。掌柜请讲。有一位大人主持本次春闱，石公子若是能找到他，或许能帮你一把。主持春闱是哪位大人？范大人，别来无恙啊！听闻范大人适才经世，别人都是惊讶，可在下不这么认为。从见到范大人的第一眼起，我就知道范大人的才华绝非凡俗可比。你谁呀？大人，我贺宗纬啊，咱们见过。贺宗纬，有点印象。京都府衙上，你还帮郭宝坤跟我打过官司，是不是你？大人，那都是国家逼迫我的。行了行了，别跪了，我只能假意迎合，其实我心中根本就不耻啊，大人。拉起来，拉起来。行了行了啊，咱起来说。来。谢谢王大人。那你说你是贺宗纬，但这看着跟以前不一样啊。哎，这相由心生，如今摆脱了郭家，心性已高远，长得豁达了一些。照你这么说，全赖郭家，与你无关。与我无关啊，大人。我这一直想着记录郭家的恶行，就想着有朝一日报与大人，为国除奸呢。那怎么也没报啊？这不是大人的动作太快了吗？这郭攸之都入狱了，而在下也逃脱了魔窟，这一切都要感谢大人。大人就是贺某的再生父母啊！可别，你看着比我老，精神上的父母。你这是认亲来的啊？在下一生所学，都是为了献于庆国，献于陛下，献于大人。站住！参加春闱的吧？正是。找我干嘛？拜师啊！大人才华经世，又是贺某的再生父母，我等读书人就是为了忠孝节义。若贺某不来拜师，这天理难容啊！知道我是考官了是吧？绝对不是大人。大人，贺某是真的敬仰大人。大人，你是知道我的，我这个人最重礼义廉耻。若非大人换了旁人，我这说什么我也跪不下去啊！那你倒是站着说呀！我就跪着说，贺某一片赤诚，不知大人是否愿意收孩儿为明灵之子？孩儿愿天天侍奉义父左右，为义父尽孝。这刚才还拜师呢，这会儿都义父了。义父，孩儿飘零半生，孤苦无依，还望义父成全孩儿。大人，赶紧起来！大人，医处刚送过来的密报。
您还记得史家镇吗？当然记得，全镇被灭口那个。现在有活口了。石产地。史家镇被烧之前，他就来进京赶考了，所以他是整个史家镇唯一留下来的活口。昨天到了京都，按规矩呢，学子入住客栈，需要核实身份。邓子岳得着信儿，立刻就递过来。唯一的活口。史家镇唯一的活口，还来到了京都。人住在京都客栈。殿下，我去一趟。你去干嘛？杀个学子，探囊取物一番。杀学子干嘛？不灭口吗？我跟你说过了，史家镇那把火不是我放的。可这终究是史家镇活口。范闲还盯着您当年跟北齐往来的事儿。那更不能杀了。你都知道了，监察院能不知道吗？就让他去查。其实我也想知道那把火到底是谁放的。人在哪儿？同福客栈，医术啊，已经悄悄地把那儿给围了，以防别人暗中动手。邓子岳做事还是仔细。等会儿，什么客栈？同福客栈呢？掌柜的贵姓啊？同福客栈，姓童吧？男的还是女的？男的吧。大人要想要个女的，我也可以给您想办法弄。边儿去，我什么都不想要。你可以走了。义父，闭嘴！读书人该有风骨。孩儿我趋炎附势，蝇营狗苟。贺宗纬，今日我不打你出去，就已经算是心软了。读书人不能做狗，也不该做狗。孩儿是真的敬仰。滚！哎，孩儿先行告退。这是来投教您呢。我还是要脸的，这样的人我可不敢收。但愿天下读书人不都是这般货色。这般货色呀，也是少见的。少年人总是昂扬的多。但愿吧。老王，咱们一会儿去一趟同福客栈，啊，见一见那位唯一的活口。史家镇上上下下无数冤魂，能否沉冤得雪，就看他了。读书人不能做狗，也不该做狗。话倒是好说，可人难做。酸辣，好喝的酸辣。留步。改日再聚。改日再续。范公子来了，借一步说话。大人，石产力住上？正是，住的4人间，同屋还有3位考生，这是姓名。杨万里、程嘉林、侯继常，家事正在核查，很快就会有结果。还有大人，这是石产力入住客栈以来一言一行的详尽记录，请过目。这都查了，未雨绸缪嘛，万一大人用得上。还喝酒了？与3位考生相谈甚欢，喝了几杯，酒量倒是一般。这会儿人不在客栈？是，人正在考院。离考试还有那么多天，这会儿去考院做什么？在砌墙。砌墙？用点心啊！来，轻拿轻放。慢点，好嘞。后边行。
坏了啊！大人请看，这些都是参加今年春闱的考生。那边过来2个。他们这干嘛呢？帮礼部翻修考院。翻修考院，那不是工匠的活吗？怎么让学子干？是。礼部尚书郭征郭大人提议的，说是学子众多，家境不同，京都物价甚高，贫寒学子活得艰难。所以说这工钱与其让工匠赚，不如让学子赚。正是，自愿参加，既可以提前感受考院的堂皇气象，又可以挣些银两维持生计。那这么看来，这位尚书还蛮体恤民情的。大人，那位就是郭尚书。他这郭大人还亲力亲为啊！他怎么一动都不动呢？卡那儿了。确实啊，翻修考院既是公也是德，自然是要画下留念。朝中某些大人确实有此雅趣，有点意思。那大人，咱回医书，咱也画一个。石场令呢？大人，那就是石场令。他这也是画像吗？这没看着有画师啊。部位倒是不严，部位自然护的是尚书大人，没人在乎这些学子。里边再过来2个人。贺宗伟，想不想入官场啊？若能出人头地，你可愿以身犯险啊？敢问阁下是？大家都小心点啊！好，谢谢大人。李兄，哎，阁下是？史兄把我忘了，咱们见过的呀。咱见过吗？史兄是不是住在同福客栈？那倒是，4人同住。没错。家在边境，史家镇。你怎么都知道啊？你跟我说的呀。我跟你说过啊。那天醉酒，咱们聊过几句。啊。那晚有兄台吗？在茅房的时候。哦，那晚我喝多了，没记事儿。史兄这是手头拮据啊，确实不太富裕，同病相怜啊。侯继常，兄台是姓甚名？史兄，啊，这位是史兄朋友啊，都住在同福客栈，之前见过一面。史兄，你不介绍一下？这位是我同屋的侯兄，侯继常。侯兄好，在下姓范。范兄好，同住一家客栈便是缘分。我是不是打扰到2位谈兴了？哦，那倒没有。就是刚才看见史兄一直握着手里的青砖在那发呆，不知为何呀？我也看见了。史兄啊，我来之前是怎么跟你交代的？大老远就看着你坐在那儿盯着2块砖一动不动。郭尚书就在那儿看着，就算是累了，也要装出辛劳的模样才好啊。啊，我倒是不累，就是砖啊很奇怪。啊？砖怎么奇怪了？你看啊，这个是拆下来的旧砖，这一片是要换上的新砖。所以呢，新砖、旧砖，
听出来吗？这旧砖听着像角铁。铁，这是上好的金砖，金砖的价格极为昂贵，而这要换上去的新砖，都是非常普通的砖块。哎，还有你们看，这拆下来的柱子，这可都是金丝楠的呀。你再看这要换上去的柱子，啊，这叫什么？这就是木头，太普通了，极为普通。所以我就不明白了，这礼部翻新考院为何换上去的反而更差呢？师兄如何懂得这些？啊，我家乡都有行商，这些我都亲眼见过，绝看不走眼。师兄，此话切不可再讲。为何呀？考院翻修是由郭尚书亲自建立。那就更该告知郭尚书，免得他被人骗了。此事与你我无关，最好视而不见。可是，相信我。你们两个，哎，为何视而不见？以次充好，说没有贪官作祟。我等读书之人，明德之理，怎可视若无睹？小声些！别见怪了，他俩老这样。你堵得住我的嘴，你堵不住天下这妖巫。算我求你了，听我把话说完。大兄，喝水。多谢。我给你介绍一下，这位是泉州杨万里，在家乡颇有名望，乡试名列前茅。我等四人啊，杨兄才学最高。杨兄，幸会。幸会。我这就去。你少读些书吧。就算是告发，我们的话谁会听啊？听说小范大人，现在你认识小范大人吗？我可以认识。郭尚书认识小范大人吗？那是自然。你们两人谁和小范大人熟络？郭尚书。人家两人共同掌理春闱，要是早有往来，又当如何？我明白你意思，你的意思是，小范大人和郭尚书沆瀣一气，狼狈无我。我可没有这个意思。那你是什么意思？我的意思是，忍了，莫再提这件事了。如果这都能忍，那读书何用啊？就算要管，也不是现在。那是何时？杨兄，我问你啊，我们来京都是为了什么？做官。那我们来考院做工是为了什么？也是做官。那你现在做官了吗？没有。要管闲事，就认到我们也是官。读书人何至于此？因为都是这般。告辞。哎，杨兄，杨兄，明明是个书生，跟个莽夫似的。哎，老兄，你刚才说这来这做工也是为了做官，何意啊？啊，没有没有，生活拮据，赚些吃饭钱罢了。除了钱财，侯兄在来之前还交代过我们这其中的关键。师兄，无妨。师兄都是学子，是懂得分享。侯兄说了，咱们来做工，不仅仅是赚钱，也是为了露脸。露脸？咱们这些来做工的学子都会在册上留下姓名。郭尚书本人就在现场，咱们最好能让郭尚书记住咱们的名字。记住名字？范兄，你看，这么多考试的学子，若能被记住名字，就等于留下了印象。到时候看我们的考卷，说不定就能多看一眼。那还是侯兄想的长远。如若不然，我们这些人哪有机会上榜啊？春闱考的不是才学吗？才学没有用，我们身份低微。这跟身份有何关系？范兄有所不知啊。每年春闱有多少学子？怕是成千上万吧。可是每科取的人就只有那些。街巷满是传言，朝中大员挑几个，宫中定几个，太学再选几个，然后再选些名士，剩下的还有多少可选的？这还没考呢就选人了。
那些有钱有背景的，先拜山里，以作头效。将来都是同僚，那些大人物自然要提拔自家门生。那有什么用啊？到了考场上，不还是拼才学吗？有人关照，胜过文思泉涌。依你所言，这科举春闱，不就是给朝中的高官挑狗吗？杨兄慎言呐，小心身家性命啊！安宁也是啊，听我就好，别惹祸上身。考前内定，考场如过场，这不就是舞弊吗？本来就是。小声些。可我也在想，若真如此，为何无人告发呀？告谁啊？那唐张的，不也是官吗？那公平在哪里？什么东西？公平啊！哪有这种东西？若没了公平，这春闱不就是场笑话？也许等我们金榜题名，就能改变这一切了吧？陈大林呢？啊，问萧史料呢？我叮嘱过他，不要乱说话。这想想啊，是真没意思。干活去了。师兄，谨言慎行。范兄，帮个忙呀！侯队长，哎，这也太厉害了，一个人搬了这么多趟。应该的，应该的，辛苦了。你要不歇会儿？一上午看你没喝水了。哎呀，没事没事，好，应该的啊。不用吗？不行不行，我再帮你多搬几趟。走。好了，哎，好了，好了，好了，要不要？不用了，够了。哎，樊兄，来，啊，吃个饼，我自己吃啊。那行，改天请你喝酒。好嘞，多谢啊。哎。小范大人，郭尚书认得我。朝堂之上见过小范大人的英姿。那个，这次春闱，郭尚书才是主官，可别喊我大人。小范大人前途无量，他日必将一飞冲天。小范大人怎么来考院了？路过，也想见见郭尚书。郭某也早想结识小范大人。快走！哎，不必辛苦。郭尚书，我就问你一句，请讲。这考院翻修，石料砖块以次充好的事儿，你知道吗？也不是太次，也都经久耐用。这么说，郭尚书都知情？要说不知道，岂不是儿笑话？这翻修考院，户部可拨了银子。那肯定的。户部不拨银子，谁敢动工啊？经郭尚书这么经久耐用一番，还能剩下多少？应该还有些结余。那些拆下来的金砖和金丝楠也都不便宜。拆下来的砖木都在礼部的库房，结余的银两也都记在账册。郭某知道小范大人有凌云之志，立志要惩贪除奸，郭某是赞不绝口，绝不可能明知故犯。这次重修考院，没有1钱银子进到郭某的口袋，郭某问心无愧。小范大人如若不信，便可细查，咱们礼部配合到底。钱在账册，都在，砖木在库房，绝无缺失。那我就不明白了，郭尚书这么做，图什么呀？郭某既然身为礼部尚书，自然不能尸位素餐。咱们为官之人，就应该多做一些实事。懂了，这翻修就是实事儿，实事儿就是政绩。政绩
这词儿用的巧妙啊，以前都没听说过。正经，还给自己画了画。哦，证明郭某做过此事，以后也好有个纪念。那省下的那些银子呢？礼部人也不少，拖家带口的都不容易。逢年过节买些酒，买些肉也是应该的。你说呢？库房里的砖木呢？咱们为官清正，各家府里多多少少都有些破败，也要整修整修。用库房的砖木，绝都合规矩的，绝不违律法，都在规矩内。那肯定都在。郭尚书为官多年，对这朝堂的规矩吃的是真透。为官清正，但也得活命不是？就不怕这些学子知道了？他们知道有什么用？万一将来谁金榜题名了，参你一笔，也是个麻烦。小范大人，刚才都说了，全都合乎规矩。啊，再说了，外面这些人也不可能登榜吧？什么意思？这次出梅啊，在这个名册上的，都将会沦为废稿。为何？这些学子心思狡诈，他们为什么来这里做工？无非不就是想在我面前留下点印象？这种投机取巧的学子，岂能录用啊？只是想想也不行。读书人啊，最重要的就是品性高洁。正像郭某，绝不能容忍这些蝇营狗苟。若非门外的学子有大人的门客，只是想给这些学子留条活路。小范大人，品性最重要。就像我，无条件的相信小范大人的品性。您想做什么？我没意见，按你的来。侯继常啊，你可真能干呀！是啊，侯继常，你也太卖力了吧！应该的，应该的。怎么那么厉害呀，侯继常？这来来回回好几千趟了吧？真厉害呀，侯继常！明亮天光，地协社稷，载臣之任。张善战道，积浊营情乎善。君子之道，造端乎夫妇，及其志也，达乎天地。哎呀，这些学子们啊，到了京都租房就不便宜，这家境贫寒的，就得想点赚钱的法子。人是真不少啊。那是啊，天下读书的种子，这会儿都在咱京都了。这菜真新鲜啊！快来！还有这岁数来考的，这肯定是考了好几回的。每一次都抱着希望来。大浪淘沙嘛，总有那不能如愿的。对于他们来说，春闱是什么？那是国之恩典。还有呢？这就是大人所说的改变他们命运的机会。是啊，多年寒窗埋头苦读，为的就是这么一次机会，一个本来应该公平的机会。素富贵，行乎富贵；素贫贱，行乎贫贱；素夷狄。春闱舞弊，你听说过吗？各位，
够肥的，这监察院的吧？这一看就不是跑远道的。我就没拿东西，要不然我就别跟我打岔，我就随便问问。在上位，你随便说说。下，在下位，学上，正巧不求于人。那我就随便说说，大人。无怨。这春闱之前呀，很多学子那都已经登门拜师、卖身投效了。这些人考都没考，就把前程定了。考场不过就是走个过场。来百公里，柔远人也，怀诸侯也。修身则道立，尊贤看这一段跟书上一样，还有这一段。那他们呢？他们，哎呀，没这个命。这些事儿监察院不知道吗？多少也知道些。不是监察百官吗？这都不查。能收门生的，那都是真正的大人，不好查。有些那根本就不敢查。这多少年不成文的规矩了，大家也都习惯了。可对于他们来说，一生就这么一次机会。也有些名额是留给考场的。这不公平。那叫什么客栈来着？同福。范闲去了？去过了，人没在，又去了考院，找那个什么史产力，见过了，不过好像没怎么聊。咱们的人远远看着，说史产力神情不见悲痛，这史家镇全灭的消息，他应该还不知道。什么都没告诉他，那去干什么呀？是啊，白跑一趟。也不知道这范闲到底在想什么。大人，想什么呢？其实也没想什么，没几天就是春闱了。这个时候知道家乡没了，史产力还怎么考啊？等等吧。一处也守着呢，等他安心考完，再看看该怎么办。大人，真的是不一样啊！又哪儿不一样了？这要换做其他大人呐，谁会在乎这些？总得把人当人吧。到家了吗？您快下来看看吧。就是敬仰小范大人啊，一点小意思啊，收下收下啊。那不是星期五吗？没错，好几位看着都眼熟，朝堂上见过，这会儿都穿着便服了。穿官服那不是不好看吗？我那点心意啊，都在里边写明白了啊！告辞，告辞。小范大人不收礼，不收礼，真的没了，没拿回去吧。让，真受不了，真受不了。又过来。都是下人的。放这儿了啊！拿个软胶啊！这都是为了春闱啊。可不是吗？走吧，
让后门。殿下，这不对呀，这范府怎么一个人都没有？谁让咱们是从后门进来的？那也不能人迹全无啊！没人说明什么呀？说明范府遭遇变故。说明我们没来过。这范闲的院子在哪儿啊？要不搜一搜？放这儿吧。原路返回，府外等我。嘿嘿，哎呦，这转起来了。老爷，嗯，太子登门，你怎么把下人都给撤了？后门来的。前门后门来的不都是太子吗？你把人撤了也就算了，你也不去见一见？不是找我的，不方便见。官场浮沉，哪个字最重要？哪个字啊？稳。且扫门前雪，休管他人霜。与己无关之事，少掺和最好。哦，老爷，那太子亲自登门寻范闲，为了何事啊？还能有什么事？春闱将至，打招呼来了。那为什么走后门呢？自己好好琢磨。你琢磨。太子这是专程拆家来了。大兄，对不住啊，刚才这东西他不转了，我寻思帮他一下，结果可能帮猛了。那什么，不行，我多少钱我赔给你吧。说笑了，殿下还是先上岸吧。好。太子什么事儿亲自登门？你想听真话还是假话呀？我都可以。我是来劝架的。我跟谁打了？你跟二哥斗成那样了，禁足半年，作为亲兄弟，我心里能舒服吗？不得来劝解一二啊！这是假话。还能再假吗？那真话呢？真话呀。哎，来了！有人喊他吗？心诚则灵。真话。你让二哥不痛快，我心里
很是痛快，所以啊，亲自跑来给你送礼来了。殿下这是真不拿我当外人。你跟二哥作对，咱肯定就不是外人。不过我不知道你喜欢什么啊？金银首饰、名贵药材，我就都备了一些。多谢太子，我都喜欢。洒脱。哎呀，太子殿下不是专门来送礼的吧？主要是送礼。主要啊，还有一点小事儿。有多小？几个小小的名字。那春闱使胡明、超路是由你监督的吧？到时候这几个名字帮我扫一眼。殿下是想要我做什么？什么都不用做呀，超路的时候什么都不用做就足够了。也没什么别的事儿了，我先走了啊。本来啊，这都是我下边人过来送的，后来我一想，咱是自己人，我也想你了，就亲自过来了，也显得用心。殿下真是用心了。哎，史家镇有活口啊，这都听说了。这事儿跟二哥走私有关系，我自然惦记在心里。后来怎么样了？那人是个考生，暂时没说，想等着先让他考完。按你说的办，我先走了。哎，莫送，我能找出去，反着箭头走就好了嘛。大人，林相府遣人捎信儿，请您挪步登门。相爷，您瞧瞧这个可以吗？可以。师伯，不必拘礼。来，你帮我看看。啊，哎呀，这最近胡子白的有点多啊。是有些。啊。哎，要不你帮我拔几根？我拔。啊，自己不好动手的，疼啊。来，再拔，再拔，不拔了。师伯，也不至于这么疼。哎呦，我是吃不了苦的，我更怕疼啊。怕疼剪了不就完了吗？哎呀，剪了还长，拔了治本啊。